7月14日，林俊杰、白敬亭、崔始源等明星现身温网总决赛。林俊杰在社交网站上传了三人的合照，照片中林俊杰长镜，白敬亭和崔始源分别比剪刀手和抱胸出镜，三个人都是高颜值且开心露笑脸。白敬亭在三人中脸蛋最小，且皮肤白到发光。林俊杰与崔始源露灿笑，令人 get 同款酒窝。三位男神破次元壁同框，林俊杰、白敬亭、崔始源虽然都是娱乐圈人士，但是却活跃在不同地方，平常交际应该不多，这也让网友纷纷惊呼有生之年。这次林俊杰到现场观看温网决赛，是他还有一个身份。林俊杰今年担任了温网形象大使，这个荣誉还是第一次有一位华人担任。白敬亭在《夏至未至》中有一段剧情是他与陈学冬打网球，而且打得还不错。而崔始源也是位网球爱好者。事实上，林俊杰与白敬亭很早就认识了。白敬亭在2015年曾去看过林俊杰的演唱会，两人还曾同框合影，不过已经是四年前的事情。而此次两人再度同框，尤其身旁还加了一个崔始源，三人神奇同框。